大家好，我是老胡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办理美国移民的经历，希望对正在办移民或准备办移民的友友们有所帮助、有所启发。办理美国移民啊，也叫办理美国永久居民，简称为办绿卡。美国移民啊，它分成投资移民、技术移民。我们办的是团居移民，年满18周岁的美国公民啊，都可以为自己的父母或祖父母办理绿卡。我们是儿子为我们申请的，需要填一个表格 I-130， 每人交535美元。第一步申请移民啊，审查你的移民资格，实际上就审查申请人的收入要符合美国最低生活标准的1.2倍，一般都可以通过了。儿子为我们申请递上去以后，大约10个半月，移民局就批准了我们的移民申请。办绿卡的快慢是根据你在的5大洲哪个州，比如说在欧洲、在美洲，因为申请的人少啊，他就办得快一点。如果在亚洲、非洲，申请人多，就办得慢一点。批准以后，把档案转到签证处审查被申请人进入美国的资格，也就是说对美国不会造成国家安全方面的影响。我们是在移民资格申请批准之前就进入了美国了。我们还要申请身份转变，也就是由原来的旅游改变于永久居民身份，所以我们填的表格 I-485。我们提交表格的时候，同时也提交了体检报告和所有的费用，比如我们申请转变身份的 I-485， 每人的费用是1140，指纹采集是85美金，体检报告以及打各种疫苗的费用是762美金，每个人总的费用是3052美金。当移民局收到我们的表格及各种费用以后，大概15天就通知我们按指定的时间或地点去采集指纹。采集指纹的时间大概就是5分钟到10分钟就完成了。大约7天以后吧，又通知我们补充一些材料。我们认为儿子申请的时候已经把他工资单啊、给税表啊以及雇用单位的信啊都提交了，但是他让我们再补充一次。移民局认为那个申请已经过去了，所有资料已经入档了，那么我们申请的表格呢，他必须再重新再提供他的工资单、报税表以及公司的雇佣信，把材料已经补充完了。如果没有其他问题，在5个月之内就能拿到绿卡。所以今天呢，就和大家分享一下办绿卡的一些经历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